孤岛生存，开局只有一棵橡木树，奖励完正式开启生存之旅，叶子也不能放过。我愿意用小普两年半单身换棵树，锄禾日当午。果然时间才是最好用的，掉落的树苗就将它们原地种下。这么早就来了客人，那必须请上岸做客。年轻就是好，倒头就睡，树苗没长大也别闲着，撸点草方块来填平海洋，二来周围变得平坦，填海计划就从此地开始。这还有棵杂草，看低河下土，运气这么好，那万亩良田计划就从一颗种子开始吧。转身就发现木头就已经长大，全部收入囊中以后，原木资源达到12个，貌似自然掉落树苗几率更大。打开背包分解木板，合成工作台，木板不多的情况下先做把木镐，梯状向下挖矿，得到石头的同时附带一个庇护所。回到地面时间已下午2点半，做把石剑用来防身，石镐石锄外加石斧也来一把。来到海边开垦一块荒地，种下种子获得成就，开垦荒地自然掉落的竟有3棵树苗，好像真的比自己撸给的多。带上工作台回到矿洞，做个熔炉烧颗原木，前期没有煤炭，烧炼的木炭合成火把同样可行，但性价比在前期远远不如篝火。回到地面发现太阳早已下山，并且白日聚火的逆尸在晚上也开始横行霸道，掉落一把三叉戟，可惜耐久不多，好在拥有实践轻松击退怪物。不过面对带护甲的僵尸还是没底气，将他们引入矿洞口才勉强击败，获得3个残破战利品，再来一颗煤炭合成火把插在头顶，以免怪物前来敲门。晚上也不能闲着，用了2分半时间成功扩大庇护所。时间也来到了第二天早晨，先把多余的泥土继续填海，仅有的一颗骨头分解成骨粉，对准小麦进行催生。运气够差，居然只有一个种子。突然想到海里也有种食物，没错，就是眼前的海带，想必前期只能用它来度过了，只需要放在篝火上就能快速烤熟。我去，我竟然在合成表看到了这个，难道还要建造一个海岛村庄出来？貌似说的太过遥远，毕竟现在食物都不太充足，吃饱喝足也该来挖矿了。煤炭在孤岛可是非常重要，烧制食物或者矿物都能用到，挖完就堵上，以免晚上刷怪。下方居然还有铁矿，这未免也太过于顺利了，而且好像不止3颗。9块铁锭不能随意使用，必须在前期能力最大化。没想到孤岛下还有天然洞穴，但镐子耐久度不高，没挖几块就直接爆炸，还是先回地面等下次再来探索。一共18块铁够用挺久了，还有最后的数据实在是太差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还请一键3连一下，作为回报，我会每天抽取一位粉丝来跟我录这个孤岛生存。挖了30个月得到18块铁，想做铁套还差些距离，那就做把镐子铁剑用来防身。时间来到孤岛的2点半，岛上竟来了4只僵尸村民，但初期并没有治疗所需材料，只能含泪让其变身经验。一个篝火烧制食物非常慢，那就再来制作一个，原有的也搬迁到同等位置，一次性可烧制8个海带。工作台中是可以合成村庄建筑的，并且材料并不复杂，回到地面采集点沙子放到熔炉烧制，6块玻璃分解16块玻璃板，材料足够合成村庄小型房屋。时间也�刚好来到了降临海岛的第3天，长大的橡树要赶紧砍伐，不然跟不上发展节奏。制作一把石铲将孤岛正西方铲平，挖掘途中还迎来第一次下雨天，可惜玩的不是空岛，小型房屋就放在此位置。放置过后果真生成一座房屋，可惜并不附带村民，但有个床也非常不错。思考2年半，这房屋还是留给以后的村民，我继续回来当山顶洞人。闲来无事就计划平坦工作，大概意思要将整个海岛处于一个水平面。爆肝2天半消耗9把铲子终于完成目标，现在整座孤岛一马平川，大半背包的泥土足够开辟新的领域。现在就来圈一个农田区域，不用太大，能够保持一天消耗就足够。
闲贫完毕，时间也来到夜晚，回到山洞睡下真正意义上第一觉。晚安各位，现在要解决的问题就是牧场了。我看这片海域就很不错，资源有限，底座就用石半砖，每隔三块半砖放块泥土，远处竟然来只流浪拴绳，靠近发现有许多有用东西，但囊中羞涩，啥也买不起。树场底座的半砖严重不足，来到矿洞重新采集一些，没想到庇护所下两格就是矿洞，但现在目标并不是收集矿物，只能下次再来探索，今日目标就是把树场整理完毕，大致就是这个模样，一次性可种植20棵树苗，刚种下的就已经长大，不像某些种子两天半才刚发芽，随着日落一天也悄悄过去，那咱们的故事才刚刚开始。上线先来准备点食物，转身就发现紫迷工具人上线了，那他也是孤岛第一位嘉宾，与之降临的还有两只鲲鲲。你知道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孤岛第一群西施鲲鲲。听君一席话，如同庄周带进化。我手里还有煤蛋。你从哪儿来？干得不错，奖励些海带吃，再来把石斧树场工作就交给你了。收到保证，完成任务。咱们也不能闲着，带上些泥土来扩大岛屿。你是不是把我鲲哥忘了？ Sorry 鲲鲲哥，把仅有的小麦挖掉，现在就领导他们去个安全的地方，洞口堵起来不能乱跑，现在就能来扩充岛屿了，看能不能做出真正的平原群系。我感觉有点难，到后期周围没有草方块。你是不是忘了还有工具人，每期都会抽位观众一起玩。树场工作已经准备完毕，等我扩充完一起下矿。总要为后面的老弟留下点什么。再给你把铁剑用来防身，往下直走就能抵达矿洞，上期没挖的铁矿直接全部给它收入囊中。发生了什么事？被 Creeper 偷袭了，上面还有一只。我去解决它。保护好我，今日目标挖到两组半铁矿，这边还有颗黄金也要带走，以后能做金 PP 治疗村民。这还有青金石，这矿洞里竟有红蘑菇，孤岛植物又多一种，家里煤炭不多，也带点回去。那我去周围探探路，这下方好像附带一些反猫洞穴。这还有些垂滴液可以带回去做装饰，我好像看到一处钻石，明面上只有两颗，实际上它真的只有两颗，又发现一颗。我去周围转转，应该还有遗漏的。我这里一共四颗，能做把钻镐了，没想到孤岛下的矿洞居然这么大。我也找到钻石了，加上我手里的，这次下矿收获颇丰。回到地面先把铁矿烧制一下，垂滴液暂时放在海边，有了木头就要做个鲲泉，不用太好，木栅栏就足够，只需几块木板木棍就能完成，现在就将它们吸引到里面，进去以后你就可以为所欲为了。怎么少了一只？太饿忍不住烤了吃。你是真畜生，请问你在干什么？建造一座孤岛别墅。你这火柴盒狗都不住，马上拆了。身上还有三个骨粉，分解九个骨头对准草地使用，挖草有几率掉落种子，14颗全部种在麦田。快长大，不想吃海带了。有了更多材料来装修下庇护所，现在需要个非常大的空间来存放物资，制作16口箱子全部放在仓库，楼梯就用深板岩装饰，整体效果还是不错，将所有物品大致有个分类，到时候寻找的时候也轻松。铁匠铺的建筑材料居然这么简单，只需一个普通房加个砂轮就足够，材料都有做上一个试试。那我也要做个别墅，就放在这里了，再次点击就能生成。来看看里面有没有奖励箱，物资还挺丰富。我的别墅也建好了。你这不是火柴盒吗？一点也不懂欣赏。原来我们的老大没上飞机，还是这一点也不好笑。来到房间，他也是自愿帮我干活，那树场的工作就交给你了，还记你无敌了。我也不能闲着，残破下界门只差四个就能激活，直接回到上期发现的矿洞。等我赶完逛个欧墙就去找你。家里煤炭不多，带点回去，虽说品质最差，但也是必不可少的矿产，尤其在孤岛前期一块腐肉都非常重要，虽说每期都有随机嘉宾，但各种资源依旧供应不求，所以能带走的物资
丝都不能放过。繁茂洞穴的草丛是别的没有的，带点回去不知能不能蔓延。这还有甜浆果，取下回去种植。感谢他为孤岛奉献力量，金定能制作金苹果。他的出现也就意味要搞本地人口了。挖完五颗黑曜石就赶紧来激活下界，结局如同所料，出生点很差，那就只能利用上练习30个月的身法，没用2分半就找到了要塞。这次来的目的主要就是下界游，想要酿造药水，这东西必不可少。铁剑面对众多怪物的攻击还是略有逊色，那就奢侈一次做把钻剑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第一批种子还没长大，能用骨粉催熟，可惜数量太少，不如来水下打些鱼藻冻结，有的还能掉落骨头，一举两得。放在篝火连煤炭都省了。打开工作台发现农田制作这么简单，材料都有，直接建造3个，地点就放在原有农田右边，不能说与村庄毫无相关，这简直就是一模一样。好神奇，我也想去。你还是开你的直升机吧，3块相邻而做管理也方便。那以后是不是就不许加兵？放心，老大你永远是我的工具人。多余的种子就种在隔壁农田，万亩良田计划已完成 0.003%， 剩下2个就喂给鸡吧。食物充足，准备再次踏入下界，我要再次探索要塞，而这次的目标就是烈焰人，一共8个应该是够用了，外加3块石头就能制作酿造台。来到陆地，挖上几颗沙子放到熔炉烧制，3块玻璃分解3个水瓶，取上些水放到酿造台备用，外加火药以及烈焰粉就能制作喷溅药水，但制作虚弱还需要糖，而糖的唯一获得方式就是甘蔗制作。这里刷新流浪拴绳，触发了我的第2人格，那现在唯一获得甘蔗的方式，老大你就上路吧，人可以不回来，但我的甘蔗必须得到。出发吧老大。勇敢老大，不怕困难。我是老四，帮忙趁老大收集材料的时间来做铁匠铺，材料几乎都有，先来2个小型房屋，第一个就放在这个位置，空手右键就能直接生成，并且里面附带一个宝箱，有什么全靠运气。第二个就放在第一个左边，可惜这次的奖励没有上次好，半身铁套就留给下一位嘉宾吧。树场的光头墙已全部成熟，一批数量能用2年半，但生长过程大概就要30个月的时间，每块木头都要用在有用的地方。收集完毕也别忘记种下树苗，这样才能形成循环，源源不息。历经磨难，咱们嘉宾终于返程，并带回最缺的竹子和甘蔗。都是老大的力量使我重登巅峰。那就先将它们种在岸边，打开背包，甘蔗分解成糖，外加蘑菇眼合成发酵蜘蛛眼，放入酿造台等待2分半。至此喷溅虚弱已经完成，再来合成2个黄金苹果，那也就代表材料齐全，只差刷新的僵尸村民了。趁着白天多收集点食物，晚上绝对有场恶战，多出来的种子就喂养小鸡，食肉时代任重而道远。继续做上几块农田，依次按照上次的轨迹摆放，附带的农作物全都已成熟，第二个桶里继续摆放，方便管理还是要修建条道路，这样就不用担心走路会掉到海里。随着夜晚降临，煤炭也要随之拆掉，区域太亮的话根本不能刷怪，但命运如此捉弄于人，一晚上竟一直都没刷新，白白浪费了一晚时间。那就再来建造几座房屋，迷惑系统误以为是无人村庄，说不定到时候会刷新僵尸村民。这种房屋内的宝箱有几率开出绿宝石，但这只有胡萝卜，解锁新食物也挺不错，白天闲来无事就去挖矿，为了孤岛发展一刻也不能迟缓。矿洞里竟有一只拴绳，但仅有一只，它的令尊与姊妹却消失不见，上次探索过的地方竟然别有洞天。矿洞里刷出西瓜真是喜闻乐见，全部带走，恭喜孤岛又多一种食物。虽然来过，但并没解锁100%探索度。峡谷墙壁里还有一个蜘蛛刷怪龙，将其封印，但并不对它拆解，说不定以后有大用。宝箱内还发现本系列第一本附魔书，隔壁的水潭但不知通往何处，游上来发现竟到了孤岛东方，刚
刚好夜幕降临，继续干今天主题。没想到岸边来了流浪拴绳，这次的仙人掌与南瓜就比较有用，但现在是夜晚，不能错过时机刷点怪物，希望能得到江村的窥视。但时间再次来到白天，将全部西瓜分解成种子种在农田，实现西瓜自由指日可待。再来几座房子，希望这次能出绿宝石。不慌，还有一个再试一次，只有一颗，看来只能购买价值一块的南瓜。同样的道理，一颗分解四种子，拆掉半块农田就足以种植全部。刚收集的土豆也别忘记种下，咱们的一位故人最爱的食物。最后带大家看下整座孤岛外貌，从一开始的一颗木头到现在的孤岛小镇，属实不易，咱们一起加油，这座孤岛未来可期。刚上线就发现家里进鸡了，引到洞口外才发现全部都跑了出来，应该是昨天的嘉宾忘了关门，遗留在外的就别放过，放入篝火烤熟尝尝肉的味道。出来才发现已经到了夜晚，昨天刷了俩小时半都没僵尸村民，我愿用小普两坤年单身换一个江村。我丢赶紧放船把它带回安全的地方，先将它围堵起来，直接对其使用虚弱，外加金苹果直接让它进入变声期。第一个村民，我的建议还是制剑师，工作材料只需四块木板外加两沙粒，得到工作的村民用木棍就能换绿宝石，先带领他去安全的位置，再来树场砍点光头墙，分解木棍得到原木，原木就能合成大量木板，接下来就能与村民交易，升到两级还能交易剑与弓，剩下的绿宝石还能交易仙人掌。孤岛植物又多益种，现在种类挺多，是时候归类了。先来地下挖点泥土，不用太多，挖够俩小时半就行。首先第一个肯定是甘蔗，附魔必备，所以种植空间要大，中间挖开一格用来放水，后面四格皆是桶里，同样也别忘记缝合。接下来就是存水工作，终于在夜晚来临前完工，但我的宝石度也因此降到两格，所以只能时代少年团，我们喜欢你我们喜欢马嘉祺、丁晨曦、宋亚轩，时代少年团，我们喜欢你一共一组应该够吃了，这次够多就要用到熔炉。篝火虽说不用煤，但速度太慢，接近五组的坤蛋不知道会出多少小鸡。 1,2,3,4,5,6,7,8,9,10,11,12,13, 万万没想到爆率这么高，清空的鸡笼眨眼就补充回来。现在就将甘蔗移植到新场地，数量不多，只种满了两排半，再来矿洞挖上些深板岩石。看到这颗青金石，突然想到附魔也要提上日程了，前期的皮革只能通过羊驼解决，深板岩全部换成深板岩砖，感觉这颜色用来当地板非常不错。围绕整个甘蔗园一圈，那也就代表已经大功告成，随便找个床铺睡觉，天亮以后就继续起来干活，没有工具人的一天太难了。再来水域上方铺上半砖，顺便插上些火把，这样就不担心意外坠落与刷怪。甘蔗园已经完毕，还有个竹子园，泥土不够就再来挖一些。本期素材一个小时可没开创，回到岸上的时候发现进来了掠夺侦察队，击败以后还获得凶兆 buff， 好在村民太少没有触发。那就继续来甘竹子园，与甘蔗园一模一样的规模，现在就将它们全部移植到其中，同样插些火把防止刷怪。咱们的孤岛貌似越来越好了，还有下期必须邀请一位工具人，不然很有可能将我的手累瘸。刚上线就刷新了我勒个豆，竟刷新了熊二，赶紧带他去个安全的地方，恍然才发现旁边还有流浪拴绳，现在的资产只能买甜菜种子，赶紧来找制剑师交易一波，可发现早已被榨干还没恢复，商人短时间不会消失，还是等会再来。但不是还有只小牛，屋子里没找到，铁匠铺也没找到，水下也没找到，地下庇护所没找到，箱子里也没找到。好消息刷牛了，坏消息只有一只，
你可总算上线了。刚刚在奖励自己，给安林一身铁套，让他帮我发育。今天帮你改造一下庇护所，刚好不想住山顶洞风格了。我先去收集资源。OK， 那我先把成熟的甘蔗收集一下，收完也别忘记种下，这样才能源源不息。第二目标就是禅院藤农场，但泥土一直是一个大问题，一个人挖非常慢。我怀疑你在点我，但是我没证据。出来看下村民捕获了没？32木棍，一绿宝石绝对不亏。与流浪拴绳换下灰化土，以后有云杉木就能解锁新群系。除此之外，还要弄些深板岩当地板。翻寻仓库，发现一个也没，只能去矿洞收集一些。在负11层挖掘，得到深板岩的同时，还有几率看到钻石。我丢，竟然挖到了矿洞！没想到海底居然如此别有洞天。但我的火把只剩一枚，想深处探索根本不现实。而且我并没有发现裸露的钻矿，看来发现这座矿洞已经用光了运气。去旁边的偏僻小道转转，这完了，解释不清了。一共三颗，足够做附魔台了。从矿洞出来，竟然在孤岛的北方。深板岩收集足够，就来铺设道路，围绕一圈也就代表竹子园正式完工。现在就要做禅院藤园，与另外两座同样的大小，四周也同样铺上深板岩砖，接着就是铺满整个泥土，然后把禅院藤全部移植。现在三大植物园全部完成。我雷格豆庇护所发生了什么事？你不是想换个风格？喵的，从山顶洞风换成了纯欲风，做上个附魔台放在下面。可惜没书架，属性都不好，多余的木板就铺设海岛村庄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人满为患。这还有些西瓜没采集，那就批了，留给下期嘉宾使用。现在的树场生长顺序非常杂乱，像这种非常高的不容易砍伐，那就点燃重新种植，等待的同时建造个背景墙，合成几个告示牌，把以往的嘉宾名字都留下，证明他们来过的痕迹。像这类的高度就不错，顶部放个半砖就能做个限高，每棵树苗上方都放个，就不怕长高了。最后安林的名字也留在签名处，感谢本期你为孤岛做出的贡献。爆肝六把稿子，收集半背包深板岩。没错，今天来建造刷怪塔，甘蔗地旁又刷新了流浪拴绳。这次的合金树苗和滴水石锥有用，那就收集些竹子来制作木棍，打开工作台做把铁剑。武器是最快的铲竹方式，但耐久也掉得飞起，一把铁剑没用2分半就爆炸。将竹子分解木棍就来跟村民交易，升到4级还解锁一把附魔弓，17块绿宝石应该够用了。滴水石锥和树苗都是必不可少的存在，就先将它们种植在岸边。滴水石锥则是做无限岩浆材料，连接一个口型聚碗，下面放上炼药锅，顶部放岩浆即可，四个角都蓝色的水液就成功了。那现在也时候做刷怪塔了，思考2年半，决定就用深板砖材质，最下方别忘做收集装置。接着往上方搭建23格即可，这个方法你们都会，我就不做详细教程了。放上2个火板门就不用担心被炸，可见效率还是非常棒的。建造完大概就是这个模样。禅院藤自从做好还没收集过，虽说没啥用，但你可以没用，而我不能没有。有没有感觉看着植物园非常舒服？这边的合金欢树也长大了，先将木头全部砍下，树叶就让它自己掉落。据说掉落的树苗比自己撸得多，目前是掉落4个，不知道这种树苗4个放在一起会不会长大，用骨粉催熟试试，居然只有1颗。有合金欢木解锁新村庄房，但我看到了这个，你们说这座建筑会不会自带动物？建造材料也很简单，现在就做一个试试。我去，居然有葫芦六娃，刚出来就隐身了，闲来无事就去下界探索探索。我丢，这不是上期丢的小牛吗？赶紧拿出种子把它吸引到牛圈，直接拔苗助长，喂养长大。有2只就代表以后拥有皮革了，喂养2个就能生养，以后一直生就有无穷无尽的牛。现在去下界寻找骨块，至于用处想必你们都知道，这里还有些油猪兽，击败以后不仅会掉落猪肉，有的还会掉落皮
革，一组肉外加十几个皮革，回家把肉先烧制一波，谷块全部分解成谷粉，催熟小麦，成熟的小麦全都用来喂牛，希望他们给我一直生，还有种子就喂给鸡吧，还有很多种子不知怎用，取出全部泥土就来改造农场，请记住他现在的模样，接下来就是为期两天半的改造，随便翻修一下能用就行。麦田对面就是五处瓜田，空置的地方暂不知种些什么。经过8天20小时的生存，这座孤岛从只有一棵小树变成了海外的世外桃源，当然这离不开各位嘉宾与观众的支持。那么下期嘉宾谁要来呢？历经30个月，可总算凑够了牛牛。放生后得到48个皮革就足够了，再来些甘蔗做纸，但想合成书架还差木板。做过限高的树场，生长高度几乎一样，不仅砍伐方便，更方便收集。回到庇护所，直接做出满级书架，位置就放在仓库左面的角落。来看下第一把的属性，耐久3的镐子，抢夺2的剑，两把钻石工具耐久都不高。现在附魔明显不是性价比最高的，重新制作几个铁匠铺，试试能不能一发入魂开到钻石。一堆稀世珍宝可惜没用，那就再来一个试试，还是没有。最后一次，我愿用小普单身2年半。汗流浃背了吧，普重新制作把钻镐来附魔，这次也是一个耐久3，那就直接看附带什么属性，精准采集比较一般，换上残破钻镐试试，居然是10运3，还附带耐久效率，那就把残破时运镐放在家，带上精彩镐去挖矿。但在此之前要先准备一波半背包的竹子，全分解木棍，再来全部换成绿宝石，换上些剑用来防身，接着回到上次的矿洞，这旁边还遗留颗钻石，但貌似只有一颗，还是回到上次的矿洞，一发落地煤炭直接抵达地面，这次物资充足，想必收获很大。富有效率的镐子非常之快，跟普通相比真是天地之差。这还有些粘土，回去烧炼以后就能解锁新建筑材料，谁曾想到海底之下居然是这副景象，负28的高度居然还有生物，粉红美西人直接带回家。这还有颗钻石，差点忘带，挖到直接变成钻石矿。这还有只金色小美西，抱歉小粉更比颜色，我还是喜欢小金。这幅景象感觉都已经可以当壁纸了，虽说好看，但也不能忘记挖钻石。一共9颗成品矿，挖完就回家，取出时运镐来试试能出多少。我丢第一个就出了4颗，全部挖了看看数量。9颗原矿居然挖出22颗钻石，做把新的铁剑用来附魔，附带的属性貌似还挺不错。钻石斧同样附魔，可惜只有耐久3，弓箭也来附魔一下，耐久火师力量够用了。那么下期就要装修孤岛，并且为小金美西园做个庇护所。刚一上线就刷新了2只江村，赶紧破开刷怪塔释放出来，有小木船根本不怕乱跑，出来洞口也别忘记堵上，对准喷瓶虚弱一人一口苹果，等待2分半就能变回村民，等待的途中还能砍些木头度过，没工具人一切都要亲力亲为。再来制作个船一人一个，后面刷新的怪物用弓箭消灭，不然等下怕误伤村民。两位牢弟可算变为牢大，现在就将他们运往之前的村民房，年轻就好沾的就睡，3块半砖加做书架就能制作讲台。卧槽，你啥时候来的？刚到刚到。给把铁镐去玩土吧，放展讲台让村民转职管理员。来看售卖什么物品，17个纸换块绿宝石，这么便宜感觉可以留着。再来制作台重新放置，海之眷顾最没用的附魔拆掉重新放置就能更换绑定物品，竟然是经验修补，换个纸先绑绑定避免刷新，还是先为昨天的美西园做个庇护所，砍上2块木头当作底座，去皮以后的木头更加好看，中间铺上泥土，玻璃也烧得差不多了，合成透明玻璃还差木棍，带上所有残破铁剑去砍些竹子，等下还能与村民换绿宝石。但现在重要的还是修建水族馆，用精准采集镐挖块泥土放在正中央，现在就能把小美西放进去，盛满水让它自由
游游玩，骨粉对准地面使用，出现的海草能装饰一波。现在就用纸换些绿宝石，升到两级还解锁了灯，兑换两个装饰水族馆，顺便拿下本经验修补灯，就随意摆放在底部。现在看着貌似挺不错的，三个铁块外加四块铁锭做个铁针，精修就砸在石晕镐上，直接去下界挖石英修补，耐久如同喝水一般的增长，没用两分半就几乎满级。翻看工作台，发现新物品屏风，放置以后庇护所的纯玉风更浓。这还有些剪纸，那就祝大家龙年行大运。查看仓库有无待办事项，才发现土豆还没种植，刚好瓜田西面有片空地，中间放上深板岩砖隔开，这边就种甜菜根，另外一边全种植上土豆。现在就拆帮我收菜的工具人，现在铁矿充足就建造个铁哥，但要拴在门口看家护院。来看看小洛在干什么，原来在建造新树场，那我就过来帮帮他，不能把他累怀孕了。元神不够就再来挖点，拥有顶级神镐速度非常的快，每棵树苗都要隔上三个方块空间，总计花费两分半。还有水下的逆尸是不是不太正常，看远处竟然这么多，十分有十二分的不对劲。小洛快说是不是你生了，不知哪来的胡萝卜就种在土豆田，想必应该是打僵尸掉落的，有了萝卜就代表能制作夜市药水，加上时运三精修镐，爽到天的挖矿要来了。转身还发现流浪拴绳，有我们正确的深色树苗，收集甘蔗兑换绿宝石直接拿下，四颗放在一起用骨粉催熟，先砍伐一次收集树苗，再来催熟四颗生长参天大树，在此做上个秋千当装饰使用，但外貌有点差强人意。你有素材我们来做，今天挑战巨型传送门，在孤岛每项物资都来之不易，首先看到背景之中最多的就是深板岩，那就来地底收集一些，上期做出顶级神镐，挖掘速度还是飞快，没想到还有意外之喜。石运镐挖下看看数量，竟直接从22跳到29，黑曜石也要多来点，毕竟数十丈的门几个肯定不够，将精准采集镐借给队友一起挖，数量不用太多，两组半就足够。取出仓库所有深板岩立马开工，首先肯定搭建一个平台，原有的下界门就能拆除掉，建造之前先来烧点元神，一层三层可以用得到，等待的过程就来收点小麦，这么多有个工具人就好了，多的就来喂养牛子，这怎么只剩两只，饿了忍不住吃了。先用石砖楼梯搭建个楼梯，两面用深板岩砖平铺，铁匠铺有点妨碍视野就直接拆掉，夜晚来临之际终于做好轮廓，先来休息，明天继续工作。刚来就发现又刷了流浪拴绳，这次售卖的竟有白桦树苗，分解木棍直接制作半背包木剑，现在就来火速砍些竹子，合成的绿宝石就来兑换木棍，现在就能直接拿下白桦树苗，先种在岸边等待长大，继续回来做巨型传送门。接着就是黑曜石，直接原地搭高20格，竹子和线制作脚手架，建筑党必备，上下非常方便，现在就要来铺设两边，同时延伸到跟黑曜石同样的高度，另外四个角落同样是如此，在顶部直接把三层平台做出来，初步装饰就是这样，另外左面也同样是一样的步骤，最简单的已经做好，那接下来就是细节问题，门前的这两个小坑是用来放信标的，但现在材料不足根本不能做，现在已经完成1/3，拥有脚手架面对上方的建筑也能十分轻松简单应对，简单的小拱门已经完毕，后方就用深板岩砖当背景，效果看上去还是蛮不错，再加上一栏防护柱，窗口放上木栅栏封上，最顶部的方块则是石砖，来瓜田搞上几个南瓜，先用剪刀开个光，拆解以后合成些南瓜灯，就放在一层的窗口处，接着再去顶部完成一丢丢细节，点燃下界门以后就大功告成，现在就是整个全貌的最终阶段，不是很好看，能用就行，多出来很多建筑垃圾暂不知怎么处理，只能等待下期还原更多建筑。我宣布巨型传送门还原成功，如有更多好看建筑敬请投稿吧，一把火将眼前的房屋烧掉，今天来做村民大别墅，感谢今天来自玩家欧耶的投稿，首先圈出一块地，建造地址就选在巨门左面，先
来砍上些云杉木，放上两个箱子，准备建筑材料。首先用火板门准备一个4×4的方框，两面皆是如此，四面都是同样的距离，周围放上些木桶装饰。现在就是底部整个轮廊，顶部我选择用橡木拌砖，后面放上些物品装饰，最后整改一些细节，这样一个豪华单间就做好了。铁锭合成一些铁轨，再加上一顶矿车，从豪华单间内牵引到村民集结处。刚进来就发现他们在地上睡觉，但也难逃被送走的命运。放下床，这里就是你的家了。右键查看是能正常交易的，花费2小时半时间成功集齐另外3个。第二位玩家投稿再次成功，接下来就是开始建设村庄，把后面海域直接封上，叫上工具人小泽与我一起干。拴着的铁哥就放生，愿他好好保护村民。接着砍些橡木继续装修村庄，像这种石头铺的路都要换成木板，农田旁的海域也给堵上。将正中心的铁匠铺拆了，正打算在此地建设集结的，但村庄建设里的钟乃不可合成之物，所以想做还得靠自己手动，这个任务就交给工具人小泽。我来把仙人掌转换位置，一天没管居然就长这么高，思考30个月就决定在刷怪塔下方开工。修饰材料就选择无规则墙砖，从外表上观看还是蛮不错，隔上一格就拆掉一个放沙子，这个大小种植绝对够用了，一个萝卜一个坑位，一点也不拥挤，也别忘记插上火把以免刷怪。可终于完成了，石砖垒起来就当做仙人掌场所边界，现在就差下界游农场，来下界收集些灵魂沙。这还发现残破的下界门刚好有个金铲能派上用场，金铲虽说挖掘很快，但耐久也掉得飞起，用不了2分半就会爆炸，但有2个2组半也够用了。建造大小就跟仙人掌农场一样大，同样也用石砖围绕一圈，但现在只有一点下界油，只能等待它们慢慢长大。现在收集的农作物已经全部种植完毕。历经半个月的时间，孤岛已经建出巨型传送门、村民豪华单间、美西园水族馆、多元化树场、刷怪塔、残破秋千、各大植物农场，从一座小孤岛变成了世外桃源。而今天的任务就是为动物做个庇护所，选址的话就建在孤岛正南，往外平铺当作踏板，扩选一块平台当作地基，不用太大，23×21即可，每隔3个方块放个木头当树梁，大概就是这个模样。中间2格向上搭高7格，两旁的木柱逐渐减少1格，完成以后就是现在的样子。对面也是同样如此，像这种两边的高度为5，也就是侧边跟正面最后同样高度。在第5格的高度放个原木树心，再来放个按钮，再来合成些楼梯放在原木下方，接着重复同样的步骤，这里也放一个增加层次感，石砖围绕着轮廊一圈。那么接下来就是封顶工作，材料就选择橡木拌砖，向着石砖的高度向后搭建即可。那么外围工作就差中心位置，思考2年半就选择用石砖台阶，现在已经成功一半。外围装修时放的深板岩别忘记拆，接着用石砖围绕一圈，这么大也就是4个种族的栖息处，最后加上一点点细节，那咱们的养殖场也建好了。先来休息一晚，明天准备移植。首先肯定先收集些小麦，这么多数量全带过去肯定不现实，所以只能放生吊带2只就够了，2只就能创造无穷无尽的生物。同样你家哥哥也不可能带这么多，同样也是2只吸引至里面。现在的木栅栏没用就能拆除，看着地上的肉突然发现已经食物不缺，跟刚进孤岛天差地别，多出来的鸽蛋过来投掷一下，最后一发竟然是4胞胎。动物园建造完毕，还有村庄汇合处没建造，3棍5斤做个钟，外加另外几项材料做出合金欢集结，这样才算得上一个真正的村庄。突然想到下界门的信标还没凑齐，身上还有27钻，做身钻甲获得成就钻石护体，还有39级经验能简单附魔一下，但属性不出意外的差，最后只能用保护4凑合一下，带上点剑就是马上出发。突然想到我还能酿造药水，取上点下界油就来酿造抗火，3瓶8分钟绝对够用了。 Let's go， 本次主要目标就是小黑头，烈焰棒也可以来点，喝上瓶抗火直接开启战斗。
抢夺三刷了两小时半出九个头颅，可见暴率多么的感人。烈焰棒几乎已经拥有一组半，材料已经足够，那么下期就要挑战凋零。上期获得九个凋零头，但我的护甲也因此破烂不堪。为了挑战强大的凋零，我准备了三瓶开灯药水，在矿洞里没有火把也如同白昼，金矿能做金苹果全部带走，钻石更不可能放过。 What the fuck， 解释不清了。孤岛下方居然是末地要塞，不得不说种子真够逆天，但四周貌似都被石头围堵。用灵魂出窍查看一波，原来传送门在下方，但好像有点不对劲，哪里不对劲我又说不出来，还是来旁边的大矿洞探索一下。这僵尸的数量有点出乎意料，好在下矿之前带的剑足够多，头顶的钻石如果不是小伙伴提醒还发现不了。旁边还有，而且不止一个。 1,2,3,4,5,6,7,8,9 三瓶开灯药水23钻，又找到两颗，挖完以后数量直接来到28。先来拿下两本精修，重新做个头盔，因为已经爆炸，但我发现用钻石修复能省一些，三钻就能修好灵耐久盔甲。那这样鞋子也来修复一下，去下界挖些石英修复装备。随着获得经验，耐久也在慢慢提升，再来几个金苹果以免意外，弓箭用来游击必不可少，最后酿造几瓶力量就能出发，向天投掷一瓶开灯。出现吧我的宝贝，一声巨响，凋零成功出世。趁它低空飞行便能肘击，一旦飞高就得使用弓箭。这次准备了金苹果，丝毫不惧，消耗至半血就会进入免疫状态，期间不仅会召唤小黑，并且它的自身也会免疫弓箭，那就只能使用钻石剑攻击。携带亡灵杀手四的附魔揍它如打狗，虽然身法够好，最后也难逃一死。这仅仅是第一只，获得第一个下界之星，趁热打铁再来召唤一只，有第一次的经验便知弱点。前半管血远程弓箭消耗，进入免疫状态就用亡灵剑肉搏，这次没用两分半就将其解决。下界之星再次加一，临走前带上些铁锭，烧炼的铁块就放在传送门左右，放上信标直接激活。现在的巨型传送门才刚好，突然发现还有两种树木没入库，带上两组半石头直接来搭建，大小与之前的无意一样。还有个深色橡木树场，这个就四个方块大小空间，现在来铺上泥土。现在就把树木砍伐掉落树苗全部放在树场等待长大即可。这是我们的嘉宾打卡点，看上去毫无新意特色。那就推到重建，正有此意。那我去帮你收集武器，把你女朋友也叫来，她马上到。首先肯定先来收集些木头，新的打卡处建在养殖场左面，但面积过小需要扩大些，首先来建造一个大门。建好了，你无敌了孩子。左面两根柱子原地搭高三层，中间跟右面就是二层入口，一层再来点小装饰，木栅栏就很不错。门的话就用橡木材质，两边放火板门围起来。给你沙粒，你去帮我搞点泥土，然后就是一层漏瓦，两层只放两边，中间放些泥土，用火板门包裹。我女朋友进来了，今天是夫妻档，那让她帮我收集木头吧。现在正面轮廓已经修饰完毕，只需要小小的增加一波细节，耗时两天半终于建造完毕。现在就把所有嘉宾写在上面，这也代表他们来过的象征。我帮你建造无限股本机，那我炼上几瓶药水下矿了，三瓶八分钟的开灯应该够用。喝下药水，整个矿洞如同白昼，此次下矿所有矿物都要，之前得到的资源经过十几期的使用早已所剩无几，所以争取挖到用到结局的矿物。时隔两期半，又在矿洞刷新了流浪栓绳，这次拥有丛林树苗，孤岛树木资源又多一重。周周帮我带点绿宝石下来。收到。这时也不能闲着，开了灯不能浪费，尽可能的多收集资源。绿宝石已经抵达，那把铁矿丢给他带回去烧炼，赶紧来换树苗。卧槽，树苗呢？原来下方还藏有一只，一时间竟分不出谁是谁。丛林树苗直接收入囊中，不好
感觉来了，我的第二人格怎么又发动了？不能怪我，我不是有意的。这还有几颗钻石不能浪费，这里就是上期击败凋零的位置。经过他的冲射，整个场景非常凌乱，坑坑洼洼早已成为怪物的领地，不知他们会不会繁殖越来越多。这里是前几期来过的繁茂洞穴，这种草地下面是有几率藏钻石的，但我的运气这次并没偏向于我。考验你们的眼力，请问在这张图里看到多少钻石？挖完数量直接来到28颗，拥有开灯药水果然便利。这里还有条粉色的小美溪源，原地合成工作台，制作熔炉，烧制铁矿，把小粉抓了回去与小金作伴。回来发现他们做好了半自动熔炉和全自动的海带骨粉机，没用但不能没，只因旁边刷怪塔的小白骨已经够多。最后放上美溪源，在这里还想为他们两个征集个名字，还请各位小伙伴踊跃发言。还有个丛林木也别忘记种上，拿出骨粉催熟，直接使其长大，咱们的孤岛也越来越好了，刚一上线就刷新了，而且还是一次性两只，赶紧带入刚修的养殖场，喂养下就能生下小羊，即日后就有数不清的羊仔，还剩下些种子就喂给鸡吧。今天是孤岛第16期，收集些萝卜酿造些夜市，酒瓶的话应该够用了。没错，孤岛已经接近尾声，是时候收集残骸制作合金装备，但材料一般都在10层左右出现，这次我愿用小普两年半单身换一个残骸，我超两个就是两个两年半，感觉应该不会再出了，怎么又来了？都不想要硬塞，上面居然还有一颗，四枚残骸就能合成一个合金锭，居然是三个，运气居然这么好，换出地方继续挖，但好运气貌似已经用光，那我愿意用一年单身换一个残骸。喵的解释不清了，三瓶药水挖了33残骸，现在就将它们放入熔炉烧制，趁着时间重新做个鞋子附魔下，保护三衰落四耐久三不错。来到村民豪华单间，发现多个武器商，向下查看发现一绿宝石的钻剑和钻斧，但我现在用不上，只能留给嘉宾兑换。等待两分半碎片也终于烧好，直接能够合成八个下界合金。先来把满级钻镐升级为满级合金镐，下界合金剑盔甲全升级为合金，获得成就残骸果身，全部穿戴齐全。村庄里的床已经所剩无几，制作八个村民小屋，只为获得床就选择建立在孤岛东方，一共八个整整齐齐，将床全部放在村民小屋。再来收集一些小麦，这么多收完合成面包绝对能吃两年半，同时收完的种子也别忘记种下，完成的同时刚好下雨，就让它冲刷，并让小麦快速成长吧，将它们全部合成为面包，丢给村民他们吃下就会繁殖。但我的村民貌似是些傻子，根本不捡东西，还是去喂养些牛，这都是下期攻打末影龙的重要物资，羊也可以来上一丢丢，茁壮成长吧。羊肉串再次过来发现居然还没繁殖，暂不知哪里出了问题，拿上把铁剑砍些竹子，等下换点绿宝石交易经验修补，换上两本分别附魔在裤子和鞋子上，全套经验修补已经完成，我真服了，居然还没繁殖。那就准备几瓶虚弱药水来塔下挂机，但刷新的都是一些普通生物，一只僵尸村民都没发现，感觉是我挖远古残骸运气已经用光。刚上线就发现好多村民，这也就代表村民繁殖成功了，搞个牧师交易看看有没有小黑眼，可惜没有，只能手动去打。刚好这边就有诡异森林，这里正是小黑的栖息之地，只要将其消灭就有几率掉落末影珍珠，附近的金粒也要带走，至于用处想必大家都知道，拥有抢夺三果然很快，这次竟掉落三颗，随便一逛竟还能遇到朱灵塔，该说不说这种子真腻天。正前方就是他们藏宝室，过来先把龙破了，打开宝箱，三套钻石装备，这黄金可千万不能带走，带走朱灵会伤心，但我是小学生不管他。这箱子居然还有颗下界合金，现在来与朱灵交易一波，11颗竟然就将其榨干，再来搞击一只小黑，成功集齐萤石黑曜石加眼，合成传送门框，就建立在出生点的位置，玩了这么久是时候完结了，带上
上期所剩的开灯药水，盛上一桶牛奶，剩余的黄金全都合成金苹果，再来上一些禅院藤，物资收集完毕，直接出发，获得成就结束了。不，这才刚开始。解放末地，收下龙蛋，获得成就下一世代。更新半月之久的孤岛也终于迎来了完结，这其中的每一座建筑都离不开每位嘉宾的帮助。伴随着打完龙，咱们的故事也要结束了。嗨，我是狗仔。结束个蛋啊，我表演狗跳，你们快来啊快来啊。这是孤岛生存第一期，开局录下岛上唯一一棵树，但这次要分解木板合成船，孤岛但不在孤岛生存，拜拜了各位。我们总这样重复，翻译却要重新开始，相互送别。